中国至今还在实施清零政策，然而江苏省的沛县公告出现了一例核酸检测异常，不过一例异常居然要求全县封城。人家这么老，你进来干嘛？隔着简单护栏，老人家跟医护人员推推打打，要不让他自己点进去吗？不一会儿，还有一名年长者直接被架住脖子。这明明是江苏的核酸检测点，众人却被检测搞得满肚子火。哎，别去了，你老头先动手，让我跟你讲。但这还不是最让人火大的，同省沛县居然出现一帖公告，上头称为排除风险，要求临时全域静态管理。但可不是因为疫情大规模崛起，而是只发现一例核酸检测异常，就立刻宣布封城三天，让中国网友忍不住了，批评这根本比大跃进还夸张。更离谱的还有海南三亚的蜈支洲岛，包含外地游客等等2000人，健康码直接转为黄码，等于一出门玩就直接被当局宣布确诊，现在出门买东西吃都有问题。就是你想他把这么多人关押在里边，长达数十个小时，你说这个人怎么能受得了？机场停摆，高铁停运，在全球走入后疫情时代时，中国防疫手段持续收紧，被怀疑根本是二十大前夕维稳的手段。新疆当局4号要求把保证二十大召开作为当前最重要的政治任务，严防疫情外溢。算到这个月6号，全中国已经有1380个中高风险区由当局主动划定，区域封闭，足不出户。我都不让做，我都觉得你们就是闲乱。核酸做了，核酸做了，不管阴性阳性，门要关就是要关，防疫还是党的旨意，不便自明。三立新闻邓报道。